那这个猪鸟汤，因为真武啊，在中国人的神话故事里面，不是在北方的神兽嘛，一个黑乌龟缠一个蛇，对不对？那这个猪鸟呢，就南方的神兽啦。那我们张仲景的方剂啊，其实源自于这个后来敦煌出土的这个辅行诀。那辅行诀里面呢，玄武是水神，你要在水里面控制这个水，要用什么？附子。而猪鸟是什么？火神，对不对？那你要在火里面控制这个火，要用什么？生鸡蛋黄，也就是附子是补阳那个效果最清晰的一味药，而生鸡蛋黄是滋阴效果最清楚的一味药，也就是心火旺要滋心阴降火，用生鸡蛋黄。那肾阳虚要补肾阳来治水，是附子。所以这个清清楚楚的药是有一个对字的，一坨附子对一坨鸡蛋黄。所以呢，当然这个东西已经是中医界的闲话了，也不知道如果你是完全的初学者，这个闲话有没有任何意义啊？就是我们中医界好像最近的这些年啊，有一段时间吵起说，是不是我们用药应该用很多附子的问题，对不对？有没有听说过？就附子补阳气啊。可是又有一些其他的医生说，这些王八蛋叫人用附子都把人吃坏，也有听过这个话吧？那哪一边的说法是错？我跟你讲，我不说你错，我说的是你们厨艺不好。就是说呀，附子补阳气，如果我们放掉中医的思考哲学的话，我不就西医的身体观来看啊，就是附子给了肾脏能量，而且主要是给内分泌系统的肾脏跟心脏能量。那么肾脏有了能量，内分泌系统的肾脏最重要的分泌物是什么东西啊？类固醇，就是人体自己会制造天然的类固醇。那这个天然的类固醇，它的功用是让人变得有青春活力，长保青春，而且它对人体有高度的消炎效果。因为人体是到这里那里越发炎，当然中医的语言叫上火了啊，这里那里越发炎，人就老得越快。那类固醇，人体自己天然的类固醇越够的人，就看起来越青春，老得越慢。这是附子的力道。可是类固醇的原料是什么？胆固醇。所以你一定要让这个人吃能够入肾的胆固醇。那能够入肾的胆固醇，入心的胆固醇，我讲鸡蛋黄其实说白了是入脑的胆固醇。因为人的脑子啊，有3/4都是胆固醇构成的，脑子就是一坨油啦。所以这个猪鸟汤治心烦，那个心烦其实是脑烦，你滋养脑子构成脑子需要的那个营养，脑子就会觉得怎么样？很安宁，你知道吗？就不烦乱，不多想了。那如果是要搭配附子，简单来讲就是说，你要用附子剂去补一个人的阳气，这件事情，先决条件，这个病人身上绝不可以有3个汤症。